这重庆当地的火锅简直离谱到头了，肉菜7块起，蔬菜全部都是几块钱，没有任何的花里胡哨，全给干价格上去了。这锅底上来了18块。朋友们，就你们知道这真正的重庆火锅社区店是什么样的吗？就没有什么乱七八糟的网红菜品啊，还有一些很好的装修，但是这个味道和价格应该是咱们都没有见过的。朋友们，就是这种街边的小店。 太有烟火气了！这个菜单打底一看啊，太震惊了！什么时候外地的重庆火锅价格也能变成这样？你们家锅底多少钱？锅底18的。18。哦，可以哦。不是朋友们，这锅底上来了18块。来重庆这么多次了，也没见过那么便宜的。这种店给我的感觉就是啊，没有任何的花里胡哨，全给干价格上去了。每一排都是10来块钱儿，这太可以了。10来块这么一排肉。10来块的鲜毛肚，10多块的大肠头。阿姨，你们这是不是有个隐藏菜品啊？有一个乌鱼是吧？隐藏菜品乌鱼，这花刀改的是真漂亮啊！来吧，朋友们，10多块钱的肉片儿。我发现9宫格的好处就是啊，放在哪不会找不见。这种卤的大肠头啊，这个重中之重，放在最中间。是我之前在外地吃这重庆火锅都太贵了嘛，来到这之后劳改可这价格了。反正这要是在山东，这份毛肚38下不来，就涮了几秒钟，看来可脆了。你们听着咯吱咯的声音，哇，这是真好吃！抓紧在这涮会儿。这个锅底啊，这锅底真可以，还得是这种鲜货呀，朋友们，脆脆的，在外地真不好吃到这种品质吧？会。哇，这个肠头你们看煮的到底有多趴？哇，完美呀！我这肉片也全部好了，捞出来，还有这份肉丸子。现在这么一看，我还是有点狭隘的啊！我本来以为那么便宜不好吃的。这肉片我刚刚没仔细看，这是腌过的吗？怎么那么香？尤其你们看边上这点肥肉啊，巨香。鲜鹅肠，咱们再来涮一涮试一试。和做面条似的，来口冰的话解解辣。南北的这个咸甜豆脑之争，这相当于甜豆脑，但我这个北方人喝起来好像也不大违和。搜狐面条。吃的就是这滑滑脆脆的口感。试一试这个肉丸子之后，快尝一下我那大肠头，我感觉已经差不多了。这好像小时候吃到自己家打的那种丸子，真的就纯肉香。用火锅煮出来还真别样的风味呢。哇，这个看起来是真有点爽啊，还带一点点微微的肥油，哇，舒服。这卤香味是非常重的那种，煮到现在贼怕。10多块这么一份，搞得我还想再点一盘。来吧，卤牛肉好了，这全是连着这种筋的，现在感觉煮的就是非常趴那种，颤悠悠的。真的好烂啊，一点不翻牙。其实我觉得这种卤味其实不算火锅，纯这么吃都好吃，本身就有很重的卤香味了。终于是到咱们这个隐藏菜品了。这个鱼花刀打的是真漂亮，这我是真不敢用力啊，就怕它碎掉了啊。但这是真漂亮，我还专门要了一个干底啊，就为吃这个鱼的，试一试蘸干底怎么样？这后面鱼鳞煮完之后啊，就感觉有点脆脆似的，前面非常嫩。还得是干碟，又麻又辣的。哇，就这种宝藏小馆子，我觉得重庆当地的不多了，没有什么花里胡哨的网红菜品。你们如果说来这旅游的话，真的可以来试一试。